马德华，马德华饰演的猪八戒可谓是最经典的一个版本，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86版《西游记》这是最深入人心的版本，经典之作，没有哪一个版本能够超越。徐峥，春光灿烂猪八戒的徐峥，他在里面扮演的猪八戒，傻傻的样子非常的可爱，给我们带来了很多的欢乐。最喜欢看他和小龙女在一起，在这里也收获了爱情，如今与徐峥结婚，便有一千金，取名为徐小宝。李耀祥版本的猪八戒，这个版本的猪八戒大概是最伤感的一版了。多情自古空余恨的下一句是什么来，有知道的吗？张金生版本猪八戒完全诠释了猪的定义，整个就安了一个猪头。你还记得那个倒拔垂杨柳的鲁智深吗？谢宁，著名演员谢宁曾以出演猪八戒出名，被赞史上最有演技的猪八戒。他在宝莲灯里饰演的猪八戒最爱甩造型，每次战斗都会潇洒地甩一下头发，旺盛的胸毛很抢镜。